打鼾不等于睡得好，这些健康隐患要警惕。先来说说为什么会打鼾呢？我们入睡后正常呼吸时，空气是安静通过喉咙的，但如果喉咙这段气道变窄了，比如因为胖、鼻子堵或者扁桃体大，气流得用力挤过去，就会让软组织震动，发出呼噜声。很多人觉得打呼噜是小事儿，顶多制造点噪音，但其实打呼噜很可能是我们医学上的一个疾病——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（OSA）。简单来说，在你入睡后，全身肌肉放松，包括支撑你咽喉的肌肉也变得软塌塌的，无法有效保持气道开放。当你吸气时，气流通过狭窄的部位会加速，从而导致软腭、舌根等软组织吸附到一起，就可能会造成气道接近或者完全被堵死。如果气流完全中断，就出现呼吸暂停，比如打呼打到一半，呼吸突然暂停10几秒，甚至到1分钟，直到大脑监测到这场事故被憋醒，紧急打开气道，伴随一声巨大的鼾声，呼吸才会恢复。每10个打鼾的成年人里，大概有5到7个可能患有不同程度的OSA。很多OSA患者是察觉不到自己有被憋醒过，但只要长期打鼾，就有1半的概率是OSA。它会长期伴随着4大风险：一、危害心血管系统，增加高血压、冠心病的风险；二、危害代谢系统，加重胰岛素抵抗，加重肥胖；三、危害神经系统，白天容易疲惫，注意力不集中，还会加大抑郁的风险；四、猝死概率翻倍增加。所以我经常建议长期打鼾的患者一定要去医院做个睡眠监测。如果诊断为中重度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，除了生活习惯调整，比如减重、戒烟戒酒、治疗鼻部疾病等之外，首选一线治疗方案是无创气道正压通气治疗。像家用睡眠呼吸机可以通过持续气道正压通气，撑开夜间塌陷的气道，让空气能顺利进肺，就不会憋气打鼾，整晚都能正常呼吸，这样能从根源上解决呼吸暂停和缺氧问题。在家使用家用呼吸机也非常简单。第一步，把管路和鼻罩进行连接。第二步，把管路的另一边与家用呼吸机连接。第三步，把鼻罩压在脸上，与鼻子对齐，同时把这个头戴环拉开，再慢慢的调整到舒适的位置，让硅胶垫贴合皮肤，再把魔术贴紧。第四步，最好能连上手机软件，可以监测到每晚睡眠呼吸的数据，有助于后续的治疗。大家如果要用的话，建议优先挑这种体积小、方便携带的，出差旅行也能装，最好有多档位调节，能适配不同睡眠状态。现在还有很多能连手机 APP 检测睡眠数据的，戴好面罩开机就能自动工作，这种也更好坚持。注意啊，如果是OSA的重度肥胖患者，长期减重情况不佳，在使用家用睡眠呼吸机的同时，也可以在医生建议下考虑减肥手术，比如胃旁路手术，快速减重后可改善OSA症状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家里有人打鼾别忽视，尽早干预才是对健康负责。我是呼吸科李医生，饿不适请下周忍呢。